感谢平安哥，大家早上好啊，有点冷哦，早上。哎呀，这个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早上结冰了哎，好冷哎！你在热下车了么？站起来，你把热下噻！你在发你在热下，你们帮你加油嘛！这个30块钱开了个铲车子，起来就一直在那加油，让他热车嘛。感谢孤单一人啊！我们今天这里打2次，哎呀，这个早上这一点有点乱了，这一点，哎，我操！哎呀，差点把我摔到了。好久不见！哎呀，今天我就说有点冻脚哎，我里面穿保暖衣，外面穿个羽绒服，外面再穿一个那个什么，哎呀，这个天有点冷哦，早上结冰了哎，早上结冰了，这个竹子上面都结冰了，这个冷的我不要的啊。这个屌天气不得了哎！欢迎来到直播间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早上好！哎呀，这个晚上不开空调睡有点冷哎。3个肉到，啊，3个肉到，啊，这个，我也看到有些视频在发包，有点发了，啊，啊，再有多点时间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，啊，弄高的价钱就不要活的嘛，一天只打2箱车个，一天，哈哈哈哈，你妈你给我价的差了。哎，你给我这价的差。好啊，现在去在我这下头还要选哪的嘞？
早上好，早上好。好，8:50。对，摇上去。对他们慢慢的搞，慢慢的。搞慢了也是一样多，是吧？这有的挺难的。
你们昨天是碰前面那个人不会干，今天是碰后面这个人不会干。在你们眼里，我们都不会干。哦，欢迎来到，这是哪里啊？这是四川泸州啊！感谢家人们这么早就来看我。哎呀，今天早上也今天早上只有视频上来，有点动手了，动手动脚。对对对，所以说我们也不要碰工人是吧？工人也不容易。哦，早上好，林川云。我们谁都不容易啊，是不是？早上好，早上好，开放的不会啊，那没办法嘛，慢慢就会了啊。这手开发这个是免费的啊，不收费的。所以说免费的东西不好啊，免费的人对不好。我们今天打点那个产品明天打了，今天打不了，现在。而且那个货要少一点。
块儿的几嘛，这种你卖2块的几嘛。对了，1块2块2块简单噻。难打一点，因为我们那个暴击爆过2次的，刚开始这一点，后面的要好打点。这个早上这个皮带有点打滑哎，这上面有漏水，打得不进去。感谢大家送的礼物啊！这个太乱了，是吧？这个乱了之后难打。加上早上这个皮带是湿的，它有点打滑。
放慢点。哦，这个原理啊，我们这个产品这个设计有一点缺陷啊，到时候我们你得改一下就好了。哎呀，他们就喜欢不往死里堵，只要堵不死就往死里堵嘛，就是这个样子嘛。压得起来啊！你开玩笑。今天早上30块钱要把他们两个搞神哎，我看见。当滑的，再导致有点稀的，不是？
个机器不累啊，说的好像没毛病。这样机器可以歇，它歇一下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好。他们把这个往里面捞嘛。而且我们卸啊，对，意思哈，对，这个挺顺的啊。我个摇，把副锅压上，把副锅压上。
这个我动那种有点冷。这个天有点恼火哎，很冻很冷的早上。我这3个狗头，这儿够不起来嘛？这儿又多头就去吧了。对，30块钱，我操，30块钱。30块钱是王牌拖机，但是这个不行，这个是冒牌的王牌。没办法弄了，这个不好弄的就不好弄。诚心哦，你这个便秘是怎么回事了？这个要治一下。
有镜面不？镜面够得头的了不？还没给我剃干净的这种。啊，根本没剃干净，不垃圾拉到的，怪不怪？大家早上好。哎呀，他们那个厨呀，那个厨具没有搞好，那个隔把没有搞干净啊。我们是来结巴。就像刚才那个人说的，这样看起来那个机器不累啊，钢线磨砂。这样机器不累嘛，是不是？好。这儿成绩了。
天干起来机器不累是吧？我们这么好的我们就自己用了，不好用的就拿着那个小凳子用啊。太阳出来喽，你看到没有？那个啊，个包间的宝宝头。哦，然后我另外一个场地，我们可能明天到，今天没有货，那边的货少一点。这个以前设计的嘛，我们那个场地是后来改进过的，那个不一样嘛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干的了，学的了，是不是？感谢老刘吧，是不是？
一天弄不了一车啊！你看，你这个一看就是新来的。我们一天倒2车还是少。我们自己的车捞过去2车，不会到吧？我们早上差不多8点就开始倒了。放开，放开！感谢送的这晚上。对，你们在这里，你高兴嘛，脸脸上是吧？高兴你说个小礼物，真是的，又没叫你干啥，你还供人家干嘛嘛？供人都不容易是吧？我们这个又不是专业的，就像他们那种专业的主播作秀的，我们这个实打实的。感谢西边太远的墨镜，哎呀，这我都没注意，这我都没有，刚才不是。